闻，爱上电影 Plus， 期待着盼望着。国庆小长假即将来临，虽然学生同胞们要进行补课，蛮让人心痛的，但痛定思痛，补完课之后，你们想去哪里玩就去哪里玩，就能休息看剧了，还能看中央电视台的国庆晚会呢。国庆节作为一个神圣而庄重的节日，自然要普天同庆了，并且央视作为最为权威的电视台，举办的晚会自然是相当瞩目，并且会兼顾所有看电视人的喜好，说真的很值得期待的。通过一张海报，我们就可以看出央视果然是有海纳百川的气魄，拿出了当家金牌主持人的阵仗，请来了娱乐圈最受敬重最受欢迎很有正能量的艺人，闹中青三代都有。在主持人中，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国粹康辉在其中正气盎然的精神，李松斯端庄大方的微笑，尼格马提轻松温和的笑容，中和了严肃大气和蔼的气质，好期待康辉老师的主持啊。而在艺人中，我们可以看到来自两岸三地的明星，港澳台同胞也来到了祖国母亲的怀抱，与我们一起分享这个神圣的节日。来自香港的秦沛老先生笑容可掬，来自台湾的金世杰先生微微一笑，具有多年主持经验的张国立一脸认真，这画面也是很温馨的了。我们还看到了老戏骨冯远征老师、张丰毅老师、硬汉赵文卓、吴京、胡军和气质不算硬汉的于和伟老师。小编个人觉得国庆节的嘉宾选择的很正确，阳刚气概十足，彰显我泱泱大国的气魄。不过小编觉得最上面一排的张杰、李宇春和吴亦凡似乎考错了地方，他们无论是气质还是演技还是年龄的都不该被放在这里呀，应该放在下面那一排才对啊。这下面一排几乎是青年人为代表，也是颇受观众喜欢的正能量艺人。我们可以看到三小只紧紧的挨在一起，非常的有活力，还有韩雪、谭维维、孙楠、羽泉组合、凤凰传奇等歌唱实力比较好的艺人，这一块艺人应该放在上面，替换李宇春等人才对哈。关晓彤、狄千林、包贝尔也都在其中。我们还看到了任嘉伦，央视真的安排的太棒了，都是大家想看的人啊，这么多嘉宾真的是满足了各个年龄层的粉丝的愿望啊。小编想看钦佩老师、胡军、吴京、任嘉伦啊。可爱的网友朋友们，你们想看到谁的节目呢？欢迎大家评论下方留言分享哟。